中华队在世大运夺得了不少奖牌，但是有专家统计发现，其中有12%都是原住民血统的选手拿下，像是呢这个打破世界纪录的郭姓纯，还有全台最速男杨俊翰等人都是原住民。专家研究推测，发现这可能跟他们有特殊的血型有关系，而这个血型叫做米田堡血型，血液当中的代三蛋白质比较多，可以帮忙二氧化碳的代谢，还有调节血球的酸碱值，因此推测他们的体力跟耐力会比较好。真的是这样子吗？来看看我们的追踪报道。这一回世大运举破世界纪录，被称为举重妖精的郭姓纯是具有原住民血统的阿美族人，同样阿美族的杨俊翰也在田径百米项目夺金。统计台湾选手在今年世大运拿下的奖牌中，有将近12%都是由原住民选手抢下。有专家研究，他们的体内的特殊血型可能为比赛帮上了一点忙。具有这样一个米田堡血型的人，他在二氧化碳的代谢率其实是比较快的。什么是米田堡血型？其实每个人的血液中都有代三蛋白质，负责二氧化碳代谢，还有调节血球酸碱值。而米田堡血型的人，血液中的代三蛋白质比一般人多，所以体力和耐力也会更好。尤其阿美族，90%的人都是米田堡血型，达悟族则有34%，卑南族大约20%左右有这种血型。同样是阿美族的举重好手郭姓纯怎么解读？不管有没有，其实每个运动员每个选手能够站在颁奖台是经过很多的努力跟泪水跟汗水，所以我觉得不希望会因为这个然后去盖过他们的努力。也有医师表示，举重和短跑靠的是爆发力，属于无氧运动，可能跟米田堡血型无关。运动员的好成绩恐怕不只靠天分就可以达到，最重要的还是选手努力才能把成绩推上巅峰。记者吕玲于丽宇台北报道。